来看一个负载过大造成跳闸的一个活。这四个空调这一块开它不跳。他没开过，他很少上来，基本上就是他俩开的时候，如果我再开一会儿，开到最大，然后就关。他俩都是开没事。我看那个。这是一个律师事务所，开2个空调没事，开第3个就跳闸。这个空调加上电辅热大约在4000瓦。这台空调和第一个也差不多。这边还有一个柜机，这个制热功率可能要大一点，应该在6、7千瓦。冬天使用空调，它和你的空间还有你的密封效果，加上室内外的温度都有影响。这个卧室里还有一个空调，这个空调不常用，因为说这里面的办公人员不常来。总闸也在这个房间。先拆掉这个电表盒，这一路就是主管空调的，我想把线拆下来，看看是多粗的线。一共2路线，一路是软线，一路是10平方的单铜线。也就是说每一路带2个空调，如果看这个线径的话还可以，这个空开稍微有点温热，32的显得有点小。这样的情况如果再加一个空开，应该也可以解决这个问题。但是考虑到办公区域应该用的电器很多，所以打算给它单独弄一路线。这2路空调原定不动，然后重新走一路线，从这个地方一直往前走，走到东边那个卧室，因为东边的办公室是立式空调，而且总闸在办公室里也不方便，打算把这个总闸给它挪出来。工程量不小，但是这个活不难，挺简单。上面吊顶都是这种扩棉板，所以说跑线也容易。说干就干，先打几个过墙孔，先把线给它分出来，控制插座的、控制空调的、控制照明的都给它分清。这个办公室里面的线不打算动了，也就是说原来的总闸主要是管这个办公室的所有的插座和空调，现在需要把另外3个办公室的所有线找出来，然后单独拉到外面。只要把线分清楚，那剩下的活就好干了。线都已经弄完了，这个办公室里面的线没有动，从这个地方打了几个过墙孔，然后把主线再加上其他3个办公室的线引了出来，上面给它跑了明线槽，还是看最后的效果吧。因为施工当中拍视频确实不容易。现在已经弄完了，这个办公室的总闸没有动，还是之前的那些，只不过少了一个。后面的3路分路全部是控制这个办公室的照明、插座还有空调，外面也已经给它弄好了，重新给它盘了线。这个是总闸空开，然后分了2路，2路分别带3个空调还有3个办公室的插座。主线用的是10平方的，立式的空调用的是6平方的，其他的房间都是10平方的，没有动。现在空调开了有1个多小时了，现在都没问题。2个人干了5、6个小时，中间也有删减的地方，因为是办公区域，客户不允许拍视频。本来都拍好了，但是给客户说的时候，客户说有些视频不能发，所以只能剪辑成这样了。空调的这一个也没有给他用插座，而是给他直接接的线，换的也是6平方的单铜线。本来是一个小活，但是干成了大活，这样我们的工作也就完成了。感谢各位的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以前发的每一条视频下面都有人评论，这个活你收多少钱，那个活你收多少钱。今天干的这2家活1分钱都没收。首先看这第一个，运不动了啊，他就那个下边那，哎，不下就那一个，这些都好。中西的时候找来那下不去了就。你买的是哪样的？这样的。还是买这种的。客户自己在网上买了一个开关，但是买回来之后不会按。开关的周边还打了面钉胶，这个东西不好弄啊，还要给它划开。叫我修了，我就会修了。这个是后改的浴霸线，上面都有序号，1、2、3、4、5都有标注的。所以拆之前我们要记住每一个线的序号，记住这根线是管哪个功能的，然后再把这个旧的开关给它拆掉。
新买的开关和老式的开关是一样的，功能键都是对应的，所以我们把线的颜色根据序号把它再重新接回到新的开关，这样我们这个浴霸开关就给客户换完了。最后再把开关放在这一个安线盒里，里面没有安线盒，固定钉子的地方也没有了，只有一个洞，我们把这个地方给它固定住。最后安上这一个上下滑动的盖板。掉了，开这是。好了，第一个维修结束，咱们现在赶往第二家。这家客户是灯出了故障，不能用了，从下面的五金店买了一个光源，但是不会换。其实像这种小活，如果家里有男人的话，基本上都能换得了。现在可以看得出来男人的重要性了吧？你那边灯坏了？那边灯坏了。这个我是。先打开开关试一下，确实没反应，那就拆吧。这种是欧式的吸顶灯，拆的时候下面有一个螺丝帽。先拆下这个玻璃面罩。像这种光源如果出现问题，在这一个黄色的发光二极管里面会有一个小黑点，能看得到。二极管坏了。这个里面有一个小黑点，应该就是这个坏了。可以简单的做一个测试，我们用这个尖嘴钳把两边短接一下，你看现在亮了。再开。但是坏的不止这一个呀，还有很多。而且有好几个发光二极管在打开的状态下，它还是在闪。那还是给客户换了吧。换这个光源要把整个灯拆下来，因为驱动变压器在这个灯的上面。在下面把光源换好之后，再把这个灯给它安装上。今天干这两个活都没有收钱，一个换浴霸开关的，一个还有换光源的。像这种小活收多少钱也不合适，多了之后客户感觉不得劲儿，少了之后我自己感觉不得劲儿，所以还不如不收呢。毕竟咱就是干安装维修的，后期有什么问题客户还会再联系咱。想要客户多，这也是一个方法，毕竟客户后面的群体还有很多。咱这次免费帮忙给他处理，下次如果再有问题或者自己的朋友有问题，他也会首先想到咱。这也是一个推广自己的好方法，用最小的成本做最大的广告，客户的宣传比咱自己说那要强好几百倍。好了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这个用这个接不行，这玩意儿好虚接好坏。这个东西用这没用了啊。维修一个小故障，这种故障也是每家每户都存在的。这家是我的老客户了，基本上家里面安装的东西都是我的。我得感冒了半个多月了。客户家热水器的这个插座已经烧坏了，头上显然是发黑了。看一下插头，也发黑了。像这样的故障，要不就是功率过大，要不就是插的时候没有插紧，还有就是插座本身的原因会造成这种情况发生。为了避免这种情况发生，客户在安装的时候可以自己备一个这样的漏保开关。更换也非常简单，先拆下原有的插座，线是绝对没问题，都是4平方的线。4平方的线可以带到5000多瓦，所以说这个线是绝对没问题的。插座是16安的，这个漏保开关是40安的。把漏保开关接在原有的安线盒里就可以，把线拧紧以防虚接。然后再固定在86底盒上，像安插座是一样的。唯独是这个插头，如果说我们自己简单的话，有可能售后就没有了。所以说自己备一个，安装的时候让安装热水器的工作人员给你接一下。
我也是经过客户的同意之后才把这个插头剪掉的，然后把线接在漏保开关的接线孔中，最后盖上这一个盖板，这样我们这个漏保开关就安完了。现在我们合闸送电，合上漏保开关的开关，这样热水器就能正常工作了。测试一下漏保开关是否正常。热水器的功率不是太大，只有3000瓦，而16安的插座它可以承载3200瓦的功率，所以说里面是没有任何问题。主要这个面板有点发黑，有可能是这个插头在插的时候没有插紧，造成了这样的故障。如果自己家是这种插座，可以换成漏保开关。好了，维修完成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还记不记得这个视频？上次来客户反映整条街上没有电，来了之后发现有一项烧坏了，然后人家给有关单位打了电话来给他换了新的。这次有一个客户给我打电话，说是不定时跳闸，10几分钟或者是半个小时就跳，来了一看还是这个地方。一般他们有的酒店那边他们有的还没来呢，然后我开开之后，又来了几个律师，然后就跳了。10来分钟就跳，送上电10来分钟就跳。好像是一上午送了3回，最短的是10来分钟跳了一回。办公室里来了还没几个人呢，有的还没开始上班，电器开的也不多，但就是频繁跳闸。新换的是一个4P 的空开 ，A 项为啥没接线呢？电压也正常，零线不带电，零线是没问题的。C 项火线电压217，A 项220多。这两项电压不稳，这个少，这个电压比较高，但是这也是正常的。C 项电压比 B 项电压少10伏左右，这些问题都不大，唯一就是这个 A 项为啥不接呢？电压也都是正常的。如果 A 项不用，只用 B 项和 C 项，如果哪一户商家使用电流过高，会不会导致这个空开跳闸呢？也就是我们说的过载。除了这个原因，还有就是虚接造成跳闸，但是都仔细看了一遍，没有虚接的地方。上次来的时候，记得这个黄色的这根线是接在了 A 项上，这次为啥接在了 C 项上呢？这个是能接的，这个是，这个是，这个也是，这个也是，是吧？这几个都是。你这项之前是在 A 项，现在给你弄到 B 项。A 项现在控制了，3项不平衡。他以前是3项用2项。你现在3项都用了？也是吗？那个怎么换下来的？你3项都用了吗？3项都用了，但3项都用，你是用单向的。这是拉闸性吧？不知道我这样分析的对不对，因为他家电器比较多，光空调就好几台。3项电 A 项、B 项、C 项，单只用了 B 项和 C 项 ，A 项没有用。也就是说，两家共用 C 项。当这一项电流大的时候，就会造成3项不平衡，导致空开发热，然后跳闸。所以我们要把 C 项的其中一根电源线给它接到 A 项。但是想不明白的是，工作人员在给它换的时候，为啥 A 项不接呢？难道是因为对不住我？上次工作人员来的时候，就是用到我的工具，还耽误了我的时间，故意给我留了一个小活。紧线的时候一定要拧紧，因为虚接也会造成不定时跳闸。检查一下还有没有松动。接好线后，我们合闸送电，一次合成，但是合闸之前要和各个煤头说一声，让他们不要碰电。这样再测的话，3项电压之间都差不多。用前流表再掐一下各项的电流。A 项9安，B 项呢 0.4 安 0.46，C 项 0.8
下午上班的工作人员陆陆续续都来了，很多电器还没有开。不开空调了吗？我看吧。楼层开了吗？没有。空调基本上都打开了，而且在这儿等了将近半个多小时，一直没有出现跳闸的情况，而且也没有因为过载导致发热的情况发生。这样我们的这个维修就完成了，这算是捡了一个漏，感谢大哥的施舍。好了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来工厂里面干个活，说是工厂里面的线路有问题，也挺不好意思的，给我说了有4、5天了，今天才有空过来看看。这个拉杆的工具箱怎么样？对于一些距离比较远的，或者有的小区不让进车，这种小拉杆的工具箱还是挺实用的。跟着工厂里的负责人进来看看都是哪儿有问题。要不都灯泡？那他就挂了都是这样的嘛。撂到大家或者光这样删了啊。光删是不是灯泡问题啊？换个灯泡吧。这是新的了。新灯泡啊？刚换的啊。小零件。还有哪里？这边也有。我大关的，它这都灯个根的对吧？下瓜子。这套不亮了。这一套。这边灯不亮了。他说不亮就不亮了是吧？这一套。原来混混的那是。你这个应该是这个，它们是一套线，一亮都亮。这个是应该是坏了。一共是3个故障点，咱们一个一个给它处理。先看这一个，这是一个冷库，开灯灯闪，但是就是不亮。初步判断的话，应该是有零线虚接的地方造成的。先拆开这一个开关，看看里面有没有零线。就一根控制线，还有一根火线，零线不在这里面。既然开关里面没有零线，那说明这个灯上面有并头的地方。拆开这个灯泡，看看灯头里面是不是因为虚接没有接入好，造成灯闪呢？灯头是没问题的，线路呢？火线是正常的，230多伏，零线不带电。零线确实有虚接的地方，但是这个也不好弄啊，上面是保温层，所有的线路都在保温层里面包裹着。又是一个难题，这个弄不了，因为零线虚接找不到地方。用这个小筒灯也是了，也是闪。上面的保温层还不能破坏，不破坏的话又找不到接线头，所以这个先等一会儿，先弄其他的故障。这个故障就简单了，上面这一排灯不亮，有可能就这个地方虚接导致的。这个线是通往冷库的，是不是也是这儿虚接造成冷库灯闪呢？梯子有点高，而且还晃，有点害怕。看这个接头都已经烧黑了，这个线管要全部给它拆开，不拆开的话线没办法接。不知道这个地方虚接会不会导致冷库的灯闪呢？因为这是一根线。看线管里面的这些线，护套线都已经粘连在一起了。由于这个位置拍视频不得劲，所以说中间的过程给去掉了。来看看处理的结果，给它用了一个线管，重新给它把线套好了，两边都重新给它接了线。这个故障处理好了，那冷藏的灯会不会还闪呢？先试试刚修的这个平板灯，现在亮了吗？亮了，现在是正常了，就是一个线路虚接造成的这一排灯不亮。冷库的这个灯还是白搭，一直闪。最后和负责人员商量了一下，这个地方给它跑明线。这个地方有一个无孔插座，我打算给它改成一开无孔。接好线后先试一下，先把火线搭上。开关打开，灯正常。好了，真是。之前那个它忒大，偏。对，完事了，所有的故障都修好了，给他看一下。现在这种平板灯全部都亮了，
这个地方是因为虚接造成这一排不亮，重新给它接了线，又放了线管。这边这个平板灯是坏的，给它换了一个新的。换下来的这一个还要交给负责人。这个开关就没有用了，给它定死了。里面这一个因为找不到零线虚接的地方，所以重新给它跑了明线，从这个地方接的插座的电源。到这里我们的维修就结束了，猜猜这次维修收费多少？好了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来干一个大活，说是好几个人弄过了，但是没弄好。来了之后发现被骗了，1条烟的钱变成了1颗烟的钱。搞装修啊？不是啊，咋的不说？他是怎么回事？不灯不亮。哪灯亮？为啥呀？他这一般这的，这边没有。线前面是门口，这两个是主线，可能是这边是主线，过来的。这主线过来的。嗯。得贴这个。一活一零，一活一零，活零都一样颜色的。这里也对。这是底线。这些都不亮。不亮。别灯在这儿。哦，接错了。接错了吧？接错了，这个不是底线，接底线上去了。它这边有，那空调里有底线。看到这里，你们也应该知道是啥问题了吧？就是一个小故障，接线错误。现在没电啊？现在没电。哦，现在没送电。把电。送电得送电。啥就没来了。从接下这根烟的这一刻，就注定这个活不能收费了。只是一个简单的小故障，但奇怪的是，为啥客户说装修师傅来弄了好几次没有弄好呢？为了保险起见，我想打开门口这一个单开，看看这个线是从那边插座里面过来的吗？零线，放上来。放了。测量一下插座的这几根线，火线、零线，这个线还接反了，接成了左火右零。开关接的是没问题，但是这根火线却接错了。火线接到了这个插座的地线上面，所以我们要把这根线给拆掉。这根线是开关的火线，所以我们要把这根线接在火线上面，然后把线拧紧。下了。我收拿了。到了。空调也关了。空调关了。哦，一开始空调也不关啊？一开始空调也关，灯也关，然后我给他换了一个那个线头的嘛，不是？我一换了之后，空调关了，灯不关了。你换的？我换的。专业的事情还是专业的人来干，虽然说简单，但是隔行如隔山。如果没有电工基础，建议自己不要尝试，接错线还无所谓，万一有什么安全事故就得不偿失了。好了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安装的时候最怕遇到这种线盒移位的，就像这一个，这几根线是一个开关线，是从上面下来的，里面是红色的线盒，也是后改的。这个开关在进户门口，安装工说这个是一个双开双控，但是双控线只有2根，怀疑在移位的时候少穿了1根线。那事实真是如此吗？先短接试一下，这个是控制进门口玄关灯的，那这2根线就是双控线，1根蓝色和1根黄色，看这里面也没有其他多余的线了。这2根线就是通往这个客厅的。这个安线盒里也有2根线，黄色和蓝色，是这2根线吗？这几根线都是干啥的？现在不知道。这个黄色的应该是控制客厅灯的，可以先试一下。客厅灯亮了，那这个线就是客厅灯的控制线。另外这2根红色的线呢，也短接试一下。这个是控制小射灯的，还有一个，这个应该就是控制上面的线性灯，不亮。哦，原来线性灯还没有安。那下面这2根线是不是双控线呢？
可以短接试一下。我们用这个蓝色的线和这个客厅灯的控制线短接一下，然后我们再去门口，我们用火线短接一下这根蓝色的线，看看客厅灯亮不亮。亮了。那这2根线就是客厅灯的双控线，两边都有火线，那双控线留2根也是对的呀。线上面没有做标记，对于很多刚开始学安装的人来说，可能不太会安，不知道哪根线是控制什么的。如果说每根线上都打好标记，那对于安装工来说就简单多了，也不用挨个去试线了。给大家分享一个好东西，就是这个小型打印机，安装耗材也极其简单。一体式耗材盒放入即可，撕下胶带，然后关上长盒。就是这款德通印立方的便携式打印机，可以通过一体式耗材盒来更换不同的标签，操作非常方便。手机蓝牙连接，编辑自己需要的标签，比如说我们打控制线、射灯，然后点完成，再点击打印。字迹清晰，出纸快，可单打也可连打。程序里面自带很多的模块，像这种空开专用的、厨房开关专用的，很多标签纸应有尽有。这款德通印立方打印机小巧灵便，携带方便，打出来的标签字迹清晰，经久耐磨。特别是像这种线都是一样颜色的，分不出哪根是火线，哪根是控制线。这时候就可以用到咱这一个打印机，打印出来标签之后，直接贴在线上面。就这个操作下来，哪怕新手小白也会自己按开关。这样接线多方便，火线接在开关的公用端 L1， 然后用跳线串到开关的公用端 L2， 这2根是双控线接在了控制端1和2，这个是过道灯的控制线，把它接在了2.1，也是控制端。这样门口的双开双控我们就按好了。客厅的3开双控，我们需要用跳线把公用端 L1 和2跳起来， L3 不用接线。射灯的控制线还有线性灯的控制线，我们接在 L11 和 L21， 也就是2组开关的2个控制端。火线我们接在公用端 L1 和 L2 都可以，因为我们中间用跳线连接起来了。客厅灯的控制线我们接在公用端 L3。2根线的双控，我们门口的开关公用端接的是火线，那这个开关的公用端我们就得接客厅灯的控制线。也就是说，你想哪个灯是双控，就把哪个灯的控制线接在其中一组公用端。看看接线方式，双控线接在控制端1和2，客厅灯的控制线接在公用端 L3， 这样是客厅灯的双控。火线接在其中一组公用端1和2都可以，2组控制线接在控制端的11和21，这样我们这个3开双控也按好了。安装好开关面板，我们来试一下。客厅灯是双控，我们可以从这边打开客厅灯，其他的2组灯都是单控，有线行灯，还有这个过道的小射灯。小灯没必要做双控，也就是客厅灯是双控，门口的双开也是。进门口的小玄关灯是单控，只有客厅灯是双控。进门口之后打开客厅灯，晚上准备休息的时候可以在这个位置关掉客厅灯。这个就是3开双控的接线方式。好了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来给朋友帮忙处理一个开关没有火线的问题。这个就是一个简简单单的双开单控，1根火线，2根控制线，但是这个火线现在没电。这个是在卧室里卫生间门口的一个开关，是控制里面浴霸的。开关里面的火线没电，所以我怀疑上面是不是火线没有接呢？拆开这个集成顶，看一下上面的接线。接线盒里并头的地方倒是没有拆开的痕迹，这上面有剥的线皮。红色的这个都是火线，在这儿量火线电压是正常的，都是200多伏。但为啥到了开关火线就没电呢？是不是打吊筋的时候打到线了呢？这种情况不是没有发生过，所以我想测量一下这个带不带电。不带电，看来不是打断线的原因。
但是也不能排除有可能线打断了之后线往回缩了一点，所以说量不出来带电。看这个接头倒是也很牢固，不会有虚接的情况发生。你看并了好几圈呢。看看这些线路的走向，里面这个线管一根红色两根黄色，应该就是通往开关的。我想用尖嘴钳拽一下，看看线是不是能拽得动。很松，看来这个线就是通往开关的，从这个顶上一直往外走，到了外面的开关。颜色也是一样的，也是一根红色两根黄色。既然火线不通，那说明火线中间有断的地方，看看其他线能不能派上用场。有往这走的两根线，一根黄色一根蓝色，黄的这根线应该就是通往门口的开关上面的控制线，但是这根线啥都没接没用，我想把这根线抽出来。卫生间就安了一个浴霸，那这根线抽出来以后，能不能把这根线当成火线去使用呢？刚才测的火线没电，测了两根线，这根线没有测，这根线是通往门口开关的，我们把这个线皮剥掉，测一下这根线带不带电。这头是正常的，就是到了开关没电，那这个线路中间肯定有断电，试试能不能拉得出来。很轻松，这边火线拉出来这么多，那开关里面火线应该没有了才对。到门口看一下，火线还在，那就100%确定火线是断了。嚯，看，整整齐齐的一个切头，明显是切断的。这个开关还是原始的一个开关盒，里面也没有安装过什么东西，为什么会把线打断呢？这根火线是彻底没用了，我们把它给拉出来。看这个断点的地方，整齐划一。这个火线断了，那我用这根线代替可以吗？这根线是控制线，但是啥都没接。但是客户的意思，能穿线尽量穿线，因为后期还想安一个换气扇，那就试试看看线能不能穿得进去。线管里面就3根线，应该也容易。客户把线也带来了，那就尝试一下，看看能不能穿得进去。倒是很轻松，穿不动了，能穿进去20-30公分。这个穿进去的长度和这个火线断的长度是一样的。中间有挡住的地方吗？再试试。还是白搭，到这个地方就穿不进去了。咦？哇，你看这个控制线，3根线齐刷刷的都断了。这活咋干啊？本来以为是单独一根火线，现在好了，3根线都断了。后面是没有安东西啊，也不存在打断线啊。看这个开关盒的高度和这个里面的这个插座高度也不一样。先拆开这个看看里面什么情况。看线盒里面是新改的线路，线是从那边过来的。那这明显就是在改线路的时候切线槽把开关的线路给切断了。关键是切这么深，应该能看得到线管才对，为啥明知道切断了线没有重新穿线呢？上面这几根控制线是都没用了，都把它拉出来吧。再用这个稍微硬一点的铜线试试能不能穿得过去。还是白搭，明显